心里非常的开心哈。看到你们呢，我就想到我的小时候啊，我也曾经像大家这么小哈，不管是1年级到6年级。代表红楼农会来跟各位互相讨论一下，那看能吸 KTV 啊？健会是手脑身心，你的手、你的头脑、你的心理、你的身体都要健康，这样对不对？为什么我们要做有机？为什么呢？我想要来捍卫这个土地。好，为什么回乡农场有这么多的一个叔叔阿姨，想要在这个地方为环境努力？智慧了，你们知道吗？在很久很久以前，你们这个土地它是非常干净的。高兴哦！妈妈说我长大了，我可以出来交男朋友了，所以要出去找男朋友了。拜拜。为什么旁边的空气都是臭臭的？我闻不到回家的路的，为什么？我是塑胶大王，你们现在地球上的青蛙找不到男朋友，都是因为我造成的。哈哈。然后再把它推回去。目的
就是会掉一些土是正常的。这一样就顶他的屁股。不要拿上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种植完了啊、等一下，我们。下一位，
做菜就是这么有趣，对不对？这个尽量不要向着人。